上一次我分享了直立式洗衣机的清洗方式，大家反应非常热烈，表示想看滚筒式洗衣机的清洗方式，让我意外发现，原来这么多人都是使用滚筒式洗衣机的。为了找到合适的滚筒式洗衣机，真的是一波三折，让我四处奔波寻找，搞得好像在找什么限量商品一样。所以这一集显得格外珍贵，大家看完影片之后，一定要在下方把留言刷起来。那我们马上开始。Hello， 今天你好吗？我是主人直视，让我来帮助你整理收纳和清洗，别让周遭的环境打扰你内心的平静。今天需要的材料有冷水、超细纤维抹布、次氯酸钠、佐藤流独家清洗手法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别忘了先订阅、按赞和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哦。记得订阅后要进去选择全部，才不会错过精彩的影片。前置作业：观察滚筒式洗衣机。根据滚筒式洗衣机的主人表示，这台洗衣机已经使用2年多了，都没有清洗过。打开的时候还会飘出一股难闻的气味，加上滚筒式洗衣机是一种只需要少量用水就可以洗衣服的机器。如果洗衣精或衣物柔软精喜欢倒很多的，或者是洗完衣服不喜欢打开门保持通风的，甚至是喜欢把洗衣槽当成洗衣篮使用的，这几种情况下，如果再搭配潮湿的环境，会导致霉菌快速生长，大部分会聚集在洗衣槽后面看不见的地方，会让衣服越洗越脏，洗完之后穿起来身体感觉痒痒的，衣服闻起来还会觉得臭臭的。另外，当洗衣机累积许多污垢的时候，相较于一般情况下，它的洗衣服和烘衣服的效能会大幅的下降，而且还会导致耗电等情形。对了，这台洗衣机没有潮洗净的功能，马上就来教大家如何清洗。第一步，制作佐藤特调霉菌消臭露。先跟大家聊一下，根据我长时间的研究测试发现，在清洗滚筒式洗衣机的时候，比较适合用氯系的清洁剂，像是次氯酸钠，而氧系的清洁剂，像是固碳酸钠，反而效果有限。它需要搭配大量的水，还要长时间的浸泡，才能达到彻底清洁的效果。氯系清洁剂的优点是，碱性浓度比氧系清洁剂高，可以彻底有效的瓦解这些顽固的霉菌。最重要的是，非常适合少量用水的清洗模式。关键比例为400cc 的冷水搭配100cc 的次氯酸钠，就是漂白水。先在脸盆或量杯内倒入冷水400cc， 再倒入次氯酸钠100cc， 搅拌均匀。佐藤特调霉菌消臭露完成了。第二步，清洗过滤网、洗剂分配盒和胶条。在清洗洗衣槽之前，滤网要先拆下来清干净，才不会清洗的过程滤网上的灰尘全部又跑到洗衣槽里面去了。滤网通常会设计在正面的下方，但是这一台没有。我帮大家看一下说明书，上面显示这台机器设有自清式的帮浦，所以不需要另外清洁。在这一集就无法示范给大家看了。接着清洗洗剂分配盒。大多数的洗剂分配盒都是可以拆下来清洗的，但是今天示范的这一款无法拆卸，那我就教大家用擦拭法。如果不清楚家中滚筒式洗衣机能不能拆，那就先阅读一下说明书吧，或者是宝贝也可以哦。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派出佐藤的秘密武器——超细纤维抹布，先干擦再湿擦。
这样子做的好处是，可以先擦去洗剂分配盒当中残留的洗衣精或者是柔软精，才不会越擦泡沫越多，摸起来感觉滑滑的，清不干净。这个省时省力又干净的妙招，这里先送给大家咯。再来，关于门边的胶条，是特别容易卡满灰尘、棉絮等污垢的地方，如果不理它的话，可是会发霉又发臭。这里派出的佐藤秘密武器是超细纤维抹布，沾湿超细纤维抹布。在擦拭胶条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这个胶条整个翻开并撑着，这样子才可以把凹槽内的脏水污垢一并清干净。如果你的胶条在靠近外面这一侧也是偏软的，可以整个翻开的，那也要一并把它擦拭干净。它外面这一圈是硬的，所以我就没有办法塞进去擦给大家看。假如胶条擦拭完毕之后，还是闻得到臭味，或者是还看得到霉斑的话，这里再教你加强版的做法。这里广播一下，佐藤的频道会员功能已经开启了，邀请你的加入，你的实质支持全部都会用在影片创作上，让我可以有更多资源。同时，加强版清洗配方的详细内容也会放在频道会员里面，你可以是一次性的支持，或者是长期的支持，且随时可以暂停，不会有衍生费用。感谢大家。第3步，清洗洗衣槽。先在洗剂分配盒当中倒入佐藤特调霉菌消臭露，记得使用佐藤流的独家清洗配方的时候，就不要再混搭其他清洁剂。如果不小心把酸性和碱性的清洁剂混在一起使用，可能会产生有毒的气体，很危险的。次氯酸钠的气味比较浓，如果呼吸道比较敏感的观众，口罩一定要戴起来，因为很重要，所以提醒了好几次。接着，请选择潮洗净模式就可以了。如果没有潮洗净模式的，怎么办？请选择标准洗衣模式，但是最重要的是洗涤时间，至少要设定在18分钟以上，清洁效果才会好。整个标准洗衣程序跑完之后，可以再重新选择一次标准洗衣程序。这里让我来考考大家随堂测验，请问使用次氯酸钠的时候需要注意什么 ？A. 口罩手套要戴起来。B. 品牌很重要。C. 有效日期要注意。D. 用量比例很重要，会影响清洁效果。E. 担心气味残留，可以多跑一次标准洗衣程序。请问你的答案是？很好，答案是 A、C、D、E。尤其是 C 有效日期。我是第一个在 YouTube 平台上面分享这个观念的人。有效日期越新鲜的清洁效果会越好，所以下次购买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漂白水的有效日期。记得要在下方留言区写下你的答案，因为有认真的学生才会有勤劳的老师。第4步，擦拭干净，保持通风。清洗完毕以后，请用干抹布把洗衣槽内还有外围的胶条都擦干，以减少水分残留，降低发霉的机会。那擦干以后，滚筒式洗衣机的门先不要关上，让它保持通风约1个小时后再关起来。最后贴心提醒，滚筒式洗衣机建议每个月至少都要清洗1次。发现衣服上面有黑色海苔的残留物，或者是有棕色片状的残渣，那就表示洗衣机该洗了。左边是清洗之前的样子，右边是清洗后的样子。
让我们一起找回家的感觉吧。